走进今天的糖豆广场舞课堂，热播剧《知否知否》已经大结局了。今天你们期待已久的《知否知否》舞蹈来了，先来欣赏一下吧。一朝花开傍柳，寻香无觅亭后，纵饮朝霞半日晖，风雨捉不透。一人共唱消瘦，太高宾泪难留。锦书送罢莫回首，无语碎磕头。昨夜雨疏风骤，有谁不消残酒？试问君也人去到海棠依旧。知否知否，应是绿肥红瘦。昨夜雨疏风骤，浓睡不消残酒，试问卷帘人却到海棠依旧。知否知否，应是绿肥红瘦。知否分为三个部分来学习，先来看 A 部分。五、两、七、八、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两、七、八、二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两。七
办。好，先看第一个八拍，上步，气息往上，气息往上，手往下抹的时候，气息吐，注意这儿的呼吸。好，下一个注意体态，胯在左面，左腿弯膝盖，右腿伸长，体态注意，吐气，双手一起往上撩起来。好，下一个动作，两只手一起送出去，右腿伸直。好，回的时候有一控制，慢回，快出慢回，又吐气，放松。好，一个翻身，左手要经过最上方扶到肩膀，右手向远延伸。 B 部分，五六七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二三四五六，松下来，七八三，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四二三四五六七八。好，我们在做第一个八拍动作的时候，手是经过后，一定要注意后往前扑的一个感觉。嗯，留左腿往后，手三四，好，正好顺势，手头从右往左画的一个后半圆松下来。好，摆造型很简单，很简单，小五花松弛下来以后再起，眼睛一定要从下慢慢的拎起来，手心向上，看到二点方向。好，双手抹的时候，我的胯要经过一个下弧线，有一个蹲起，最后造型。 C 部分，五六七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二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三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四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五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六二三四五六七，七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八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五六七八。好，第一个八拍上步的时候，先往上，身体是直的，一二三四的时候再探出去，三四往上再探。好，后面随风摆动，一共做两遍，气息往上，吐气的时候探出气。对，随风摆动。好，上左脚往上松弛下来，眼睛要经过上出来，提气吐，往上，反面上右脚，但是方向是一样的，眼睛一定要经过最上往前走，再提起，最后的时候松弛。一朝花开傍柳，寻香无觅庭后，纵饮朝霞半日风雨捉不透，一人共唱消瘦
太高，冰泪难流。情书总把墨回首，无语碎磕头。昨夜雨疏风骤，有谁不消残酒？试问卷帘人去到海棠饮酒，知否知否，应是绿肥红瘦。昨夜雨疏风骤，浓睡不消残酒，试问卷帘人却到海棠依旧，知否知否，应是绿肥红瘦。学习到这里了，我们下一期再见。